这个是 Flying G 的修理厂，旁边是这种大型的轮胎。这是个德州的Peterbilt， 那边是 Freightliner 车比较多。然后这是工具箱，这边是各种桶，等于是分了1、2、3、3、4，三个口可以上车，然后另外一个口是储存一些车箍呀、车轮胎呀，有自己的擦车也可以。旁边就是繁忙的40号公路。看看这工具，换这个机油，然后还有这个带这个面罩，换的滤芯儿，各种工具。这是轮胎呀，轮子。外面是大雨啊、秋雨、中雨，这是不同的轮胎。这个就是网啊，就是这种地沟搭的有这种网。然后这是啥？什么工具？这是管啊。空心的管 ，truck shop， 这是它的名字，这个管。这是修理工。这是缅因的板车，缅因州在西北。缅因是产大龙虾的，和加拿大那边，加拿大那个魁北克也在那边，在波士顿的上面。这是这不同啊。